傻子都知道下雨要往家赶，可校花却淋着大雨走向湖边，她呆呆的眼神放空，任凭雨水砸在她那白皙的脸庞上。而唯一在场的你见她如此凄凉，却在几米外迟迟没有上前，因为你认出她是自己的对门邻居。只不过你俩的关系一直如同陌生人，你本不想和她有任何交集，但又不忍心放任一个女孩子不管。就在你犹豫要不要上前搭话时，温瑜突然朝着5米深的湖水缓缓走去。意识到不对的你立马丢下伞冲了过去，身高1米8的你挡在了她面前。温瑜蓦然抬起头，她原本精致可爱的小脸此时却惨白的吓人，雨水浸湿的长发杂乱的贴在脸颊上，眼里更是没有一丝神采。见状憋半天的你憋出了一句屁话：温瑜同学，那个好死不如赖活着。温瑜没有理会，绕过你继续朝东湖走去。此时温瑜离湖边就差几米，你灵机一动，再一次挡在温瑜身前。要想阻止他自杀，就要用更大的情绪波动来冲散他目前的轻生想法。于是你战术后仰，以极其浮夸的动作在空中转体，随着扑通一声栽倒在地。撞人了，我勒个亲娘哎！撞人了，撞人了！哎呦我的天灵盖！哎呦我的尾巴！温瑜被你这突如其来的神操作打了个措手不及，那看向你的眼睛里也有了情绪波动。见有效果，你便挡在他面前，更加卖力的表演。你不能走，撞了人还想跑！青天大老爷哎，我的命咋就那么苦啊！啊，快来人啊！撞人了！温瑜顿时被你整得不会了。他本想一个人静静的在湖边淋淋雨散散心，可莫名其妙就多出了个碰瓷的同班同学，还说什么好死不如赖活着。忽然一股委屈涌上温瑜的心头，那强忍的泪再也忍不住。为什么要管我？明明一个人能忍住不哭的。他慢慢蹲下身，嚎啕大哭起来。见状你松了口气，转身捡回了刚才丢掉的伞，撑开后为你俩遮蔽着风雨。你没有对他安慰和询问，而是静静的陪着。许久后抽泣声逐渐停下，你想了想，突然跟小孩一样弯下腰，趴在地上抬头看着他，好奇地问：温瑜同学还在哭吗？他的眼睛哭得肿胀，也许是不想让你看见他的糗样，便将脸转去一边不和你对视。他的校服此时和肌肤紧紧贴合在一起，娇美的身躯和某些布料一览无余。你忍住喷鼻血的冲动，拉温瑜起身。温瑜同学，你先站起来，然后将书包挡在他身前。我书包不重，里面没有带书，你快点拿着。温瑜顺着你的目光低下头，仿佛意识到了什么，便慌忙拿好书包。他轻声说道：谢谢。见他这般幽灵的样子，你的脸色有些涨红，赶忙快速说道：这伞你拿着，我突然想起来我家煤气还没关，回头见。温瑜朝你张了张嘴，可还没等开口，你就已经溜走了。看着挂在胸前的书包和手里被强塞的伞，他低下头不知道在想什么。而不远处躲在草丛后的你，见温瑜离开后才如释重负。你一路尾随到小区楼下，故意等了2分钟后才上楼。你没有选择坐电梯，上楼时发现楼梯上残留了不少水渍，看来温瑜同学跟自己一样选择了爬楼。刚出楼道还没喘口气的你就被吓了一跳，只见温瑜抱着书包，两眼直直的看着你，他那身子动得有些发颤。你捂着上下起伏的小心脏，紧张的说道：温瑜同学，你这是？他抱书包的动作更紧了，对着你微微鞠躬道：谢谢你拦站。刚才路上他就发现你一直在后面偷偷跟着，肯定是不放心自己，而且大雨天还把书包和伞给他用。发泄一通后他也想开了，就算没有亲人他照样能好好生活。闻言你一本正色道：不用谢，叫我红领巾就好。我们生在红旗下，长在春风里，人民有信仰，国家有力量。你是我泱泱华夏伟大复兴历程的重要基石，你的生命不属于你自己，更属于国家，属于人民。所以温瑜同学，自杀就等于是背叛祖国。面对你扣的大帽子，温瑜本想解释他没打算自杀，但想想又咽了回去，心想就当是个美丽的误会吧。于是他点头道：我记住了。你满意的点点头，捋了捋下巴不存在的胡须，一脸欣慰地说：你这个小同志的思想觉悟不错，知错能改善莫大焉。谢谢领导。领导告诫的是。话音一落，两人同时笑出了声，无形中两人之间的距离近了些。温瑜俏皮的眨眨眼，你真是个怪人，但在心里补充道：不过是个很好很温柔的怪人。怪人，我很正常好不好？小心我告你诽谤我。身为邻居，你干嘛一直躲着我？高一刚开学那会，他本想着礼貌性找你这个邻居兼同学搭搭话，但发现你总是有意无意躲着他。闻言你装出一副听不懂的样子，躲着你有吗？没有吧？有。温瑜朝你走了近一步，那美眸紧紧瞪着你，像极了一只吃不到小鱼干喵喵叫的小奶猫，可爱到让你想一把将它揽入怀中。你实在受不了他这副可爱的小模样，3秒后便缴械投降道：因为越漂亮的女孩越坏。闻言温瑜好笑的瞪了你一眼，心想你真是太狡猾了，油嘴滑舌的。他的脸蛋微微泛红，那嘴角偷偷的以15度角上扬道：蓝湛，你真的是个很怪很怪很怪的怪人。你的老脸同样有些红，微微你这次用了3个很怪，过分了呀。哼，重要的事情说3遍。温瑜哼哼的把雨伞还给你后，就装出很随意的样子问道：你有忌口吗？闻言你下意识问道：什么？我在学校看你经常下课吃零食，就想问问你有忌口吗？你挠挠头大大咧咧道：哦没有，我嘎嘎能吃啥都吃。说起来班里的敏福同学都挺怕我的，哈哈哈发癫。我知道了，拜拜。得知答案后，温瑜挥挥手逃难似的跑回家。见状你好笑的摇摇头，这小同志溜得倒挺快。你来到自己房门前，重重的深呼一口气，走进屋刚关上门，你就腿一软瘫倒在地。可恶，区区6楼，你靠着门用手感受额头的滚烫，连呼吸也粗重了几分，身上更是使不出一点劲。你在地上缓了一会，随后艰难起身去客厅倒了杯温水一饮而尽，待身体不良后去冲了个热水澡。你躺在客厅沙发上用湿毛巾贴在额头，因为你家里根本就没有备退烧药和退烧贴，反倒餐桌上堆了很多外卖的餐盒，还有一些衣服随意扔在地上，显得整个屋子很是凌乱。躺了好几分钟，你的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点开韩信后，你发现通讯录上多了个小红点，
虽然此时的你脑子很猛，但还是立马同意好友。你刚准备发个问号，这时门口突然传来了门铃声，你尝试了几次才勉强坐起来，穿上拖鞋后迷迷糊糊的去开门，只是刚开了条缝，沐浴露的清香就趁势钻了进来。来人正是温瑜，她穿着白色卫衣和倒膝的黑色短裙，露出一双筷子美腿，白到发亮。温瑜低头抿唇，有些不好意思道：“刚才忘记问了，蓝湛你能吃辣吗？”而你已经高烧的有点神志不清，在你眼里，面前的少女在散发着光芒。你是天使大人吗？什么？温瑜抬起头，这才注意到你的情况很不对，她踮起脚尖，小手伸向你的脑袋，好烫啊！你发烧了？你对温瑜敬礼正色道：“报告天使大人，我没有发烧，我只是刚才做了200个俯卧撑而已。”温瑜看着眼前放飞自我的你，忽然很是自责，于是担心地问道：“蓝湛，你吃药了吗？你晕乎乎的样子就跟喝了假酒一样。”报告天使大人，没有药。说完，你腿一哆嗦，有要倒下的趋势。温瑜眼疾手快，一把扶住你。此时你俩的身体贴在一起，温瑜的耳朵和脸颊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泛红，这是他第一次和异性这么近距离接触。温瑜的声音微微发颤道：“蓝湛，我们先进屋，我去给你拿药。”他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你拖到了沙发上，还没等擦掉额头上的汗珠，他又马不停蹄地跑回家取来了退烧药，给你喂完后，这才重重呼了口气。没过多久，沙发上就传来你睡着的呼呼声。温瑜不敢进你房间，只能再次回屋抱了床小被子给你盖上。他擦了把汗后，就开始打量四周环境，心想不愧是独居的男孩子，房间真的是脏乱差。温瑜取下手腕上的皮筋，利索地扎了个高马尾。在他的忙活下，你那脏乱差的房子被整得焕然一新。他根本没时间休息，想着一会你睡醒肯定会冷，于是又回到家炒了一道青菜和一道香菇炒肉。怕菜凉，他把菜装进保温盒带到你家，等你睡醒就能吃上热乎的了。做完一切后，温瑜搬个凳子在旁边守着你，一会给你盖好被子，一会给你量个体温，就像在照顾孩子一样。明明一套下来很累，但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有股莫名的成就感。期间你说了很多温瑜听不懂的梦话，别尬黑，我爸哥鼠标有气灵怎么了？张飞你为什么3级不开大？复活吧，我的爱人。温瑜嘴角微翘，虽然没怎么听懂，但他觉得你很逗很搞笑，真是个很乖的怪小孩。温瑜刚切好一个苹果，还没削皮就见你睁开了眼，你醒了？你用猛猛的眼神看向他，又看向四周，眼神很呆萌很无辜。这真是我的狗窝吗？蓝湛你没事吧？见你一直是一副呆呆样，温瑜想用手去摸摸你的额头还烫不烫，可想到刚洗完苹果的手还很凉，他没有犹豫，用手将你的刘海理开后就把自己的额头贴了上去，两人的额头紧紧贴在一起，还好不烫了。不对，怎么突然变烫了，并且温度还在逐渐升高。温瑜终于反应过来自己的行为好像过于亲密了，心想坏了，我真把蓝湛他当成小孩了。温瑜连忙退后一步，脸颊发烫的他赶紧低下头，那2只纤纤细手僵硬地摆弄着衣角，场面尴尬的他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。沉默了2分半后，温瑜率先开口：“你还记得自己叫什么吗？”你眨了眨眼，点点头，哽咽道：“你好，我是徐俊大。”闻言，温瑜好笑的白了你一眼，又发癫，尴尬的气氛也缓和了些。你挠着脑袋道谢：“那个温瑜同学，谢谢你照顾我，还帮我打扫家务。”不用谢，我只是报恩而已。快起来洗手吃饭吧。温瑜走到餐桌，打开了饭盒，霎时间满屋飘满了菜香。听到还有晚饭吃，你差点哭了。上次吃到亲手做的晚饭还是在上次，只因你那便宜老妈常年在国外工作，老爹更是荷强附体，在老家钓鱼一钓就是好几年，所以导致你每天只能靠外卖活着。心想温瑜同学你就是天使，以前觉得你是坏女生真的很抱歉。你怀揣着感激之心吭哧的干起了饭，你吃的不亦乐乎，而温瑜则是小口吃着，大部分视线都集中在你身上。他的心里又迎来了那股莫名的成就感，他很喜欢料理，你吃的那么欢是对他厨艺最好的肯定。连干2大碗粥的你放下筷子，十分虔诚地感叹道：“真的太好吃了，洒家还能再吃10碗。”温瑜闻言有些后悔没多做点，看了眼自己碗里吃不完的小半碗粥，稍微犹豫后递向那个我饭量比较小吃不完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。见此你微微一愣，吃就是间接吃了温瑜同学的口水，男女授受不亲的这多不好意思，可不吃就是间接嫌弃温瑜同学，让自己陷入不仁不义之地。看着温瑜同学那羞涩的脸，你心一横做出了决定：小同志，浪费粮食是可耻的，我要替农民伯伯批评你。你一身正气地接过碗，边吃边说：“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你总觉得温瑜同学剩的这小半碗粥更香，有一股淡淡的甜味。”温瑜正襟危坐，有些不好意思道：“我虽然平常喜欢做饭，但吃的比较少，很多时候都会剩一点吃不完。”闻言你灵机一动，看向温瑜的眼神突然不怀好意起来：“这样吧，我吃点亏，以后你来我家做饭怎么样？有我在，绝对不会浪费粮食。”说完你又补充一句：“食材费我包。”温瑜思考一会儿，觉得这确实是个不错的办法，既满足了他做饭的乐趣，又不会浪费粮食。最重要的是他实在看不惯你天天吃外卖，以及房间的卫生再不管就真成狗窝了。那好吧，不过材料费我们4、6分，我4你6怎么样？他从来不会占小便宜，少的那1成就当是他自己的做饭费用。你笑着伸出手，合作愉快。温瑜也笑了，伸出手与你一握，合作愉快。收回手，你站起身就要收拾碗筷，可不料被温瑜一把抢过。你干嘛呀？生病了就不要乱动，好好躺着休息。他麻溜地收拾起碗筷，完全不给你反驳的机会。见状，你只能乖乖地在沙发上躺着，不由感慨温瑜同学真是个天使。你拿起手机正想看小说时，却看到好兄弟刘伟发来的消息：儿子在干嘛呢？刚才放学看你被林姐叫去办公室，没事吧？没啥事，我刚和温瑜同学吃完饭，现在在沙发上躺着玩手机。不过温瑜同学在洗碗呢，哈哈哈哈！女神在你家洗碗，好兄弟你骗我可以，可千万别把自己骗了。你本想着再喷几句，可突然间一阵香风袭来，你知道是温瑜同学洗好碗过来了，毕竟整个家只有他是香喷喷的。这时窗外传来暴鸣的雷声，原本停了一段时间的暴雨又一次倾盆而下。温瑜站在沙发旁，有点害怕的小声说道：“蓝湛，我可以拿
拿书来你家学习吗？当然可以，冰箱里还有水果饮料，能边吃边学。闻言，温瑜不禁吐槽道：哪还有吃的？你家冰箱就剩一个苹果，饮料也只有空瓶子。你尴尬的挠了挠头，啊，没了吗？本来我还想当宵夜的，说实话我还有点饿，还饿？我家还有，我去带过来。温瑜有点惊讶，心想果然是男孩子，吃了那么多还吃不饱，那可是整整2碗半的粥和2盘菜呀！看来以后要多做点了。你俩十分默契的在心里给对方打上了标签，伴随着阵阵雷声，温瑜深呼吸了下，才颤颤巍巍的朝门外走去。没过多久，温瑜抱来了几本书和一袋子水果，手上还提着一大盒椰奶。见此，你立马起身接过他手上的粮草，随后温瑜在认真的做题，而你则是一边吃着水果一边翘着2郎腿看小说，完全就是2个极端。温瑜见此很是好奇的问道：蓝湛，你不写作业吗？要不要一起？有啥不会的我都可以教你。身为全校第一的他说话底气十分的足，说不出为啥，温瑜他方方面面都想照顾你这怪小孩。你咽下嘴里的水果嘟囔道：温瑜同学，这好不容易到了周末，看小说打游戏不香吗？人来一世多不容易，当初我们好不容易跑赢了几亿个兄弟姐妹，享受享受是应该的。俗话说得好，先苦不一定后甜，但先甜是真的甜。你之所以这么摆烂，因为你是小破站知名的音乐 UP 主，现有资金也有享受的资本。温瑜闻言没有反驳，则是笑着问道：你这才多大呀？怎么就开始躺平了？学习是为了考好大学，考好大学是为了找好工作，找好工作是为了赚钱，赚钱是为了喜，为了快乐，没错吧？面对你的 PUA， 温瑜蹙了蹙眉，话是这么说没错，不过你刚想说起什么来着？可，总之温瑜同学，我现在很快乐，人生苦短，及时行乐，说不定我明天就嘎了。温瑜瞪了你一眼，呸，哪有这样咒自己的？你嘿嘿一笑，反问道：那温瑜同学，你上次觉得快乐是什么时候？温瑜在脑海里寻找着快乐的场景，可脑海里竟然全是浮现出刚才和你的画面，怎么全是蓝湛这怪小孩？温瑜捂着发烫的脸，他已经记不清是今天第几次脸红了，这是他10几年间第一次出现这种情况。不要胡思乱想呀，快把蓝湛从脑子里丢出去。想到这，温瑜低下头，立马扯开话题道：我要写作业了。你见温瑜没有正面回答自己，便也没再追问。想起早上的事，你有些后悔问这个问题。窗外突然传来一声闷雷炸响，你用余光注意到温瑜的娇躯明显缩了缩，紧接着又是2声滚滚闷雷。温瑜握笔的手更用力了，身子也很是僵硬。难道温瑜同学要求在自己家写作业，是因为他怕打雷吗？随后你站起身，倒了2杯椰之后，坐到他对面。温瑜同学，喝椰奶，谢谢。温瑜接过杯子，呼出一口气，身旁有人让他稍微安心了些。自从那起事故后，他自己在密闭的空间里就特别怕打雷。随即偷偷瞄了你一眼，是被他注意到了吗？而你正不停地炫水果，一边读着小说乐呵呵，完全一副没心没肺的样子。算了，不想了。温瑜放平心态，开始静静地写作业。客厅里的气氛很融洽，两人默契的互不打扰，默默陪伴。半小时后，温瑜合上练习册，他见身旁的你看小说看得津津有味，就不禁问道：你看得好专注啊，蓝湛，这本小说很好看吗？想什么的呀？很好看，就是从北凉走出来的主角朝阳背负青铜棺，手托剑气长城，一拳轰杀唐三，耍了离火旺，最终取得春秋蝉，回到元神世界，对惠梨一说忘了荒天地吧，等我考研上岸，我只爱你一个人。温瑜听得云里雾里的，内容好诡异啊，书名叫什么？我的26把完美刀补剑。听到这，温瑜皱了皱眉，觉得这小说无论是内容还是名字都太过诡异。虽然他没看过小说，但他还是感觉到自己被耍了。在看到你那不怀好意的笑容后，他这才确定了下来。你在耍我？哈哈哈！你没忍住笑出了声，原来逗温瑜同学那么有趣。温瑜又化身成了炸毛的小奶猫，奶凶的。你还笑？见状你赶紧转移话题。那温瑜好先生，你平常放学在家除了学习都干什么？温瑜没好笑的白了你一眼，随后收敛表情，坐直身子，想了想道：学习菜谱和听音乐，有时候还会看纪录片和动物世界。你有些惊讶。没了。温瑜真诚的点点头。没了。见此你倒吸一口凉气，心想温瑜同学那平日里是有多无聊，而且他也没参加社团，还一放学就会回家。于是你下定决心要让温瑜的生活更有趣些，毕竟生活不能没有调味料。随后你摆出一副正经的样子：温瑜同学，游戏、小说、动漫这些你要是不感兴趣我理解，但作为一个女生偶尔要追剧吧。温瑜低下头小声回道：我也不是不感兴趣，我只是习惯了。刚才他之所以没有回答你关于快乐的这个问题，也确实是因为他的生活平淡如水。见状你立即双臂交叉批评道：你这个小同志，年轻人总要有些娱乐懂吗？我们要追求快乐。温瑜轻声重复了一遍：追求快乐。没错，温瑜同学，你的快乐就放心交给我吧。你自信地拍打胸脯笑道：虽然你不擅长学习，但其他本事可不少，而且带坏学霸这种事情实在是太酷了。听你这么说，温瑜的心越跳越快，他灼灼地看着你半晌才回道：交给你了。温瑜同学准备好了吗？刚回过神没听清的温瑜下意识回答：准备好了。你拿起手机点开了某个人夜深时经常会使用的软件，随后坐到他旁边间嘻嘻笑道：这可是每当夜深人静独自一人时我才会打开的软件。温瑜同学你可有福了。闻言温瑜下意识向外挪动一下，那小脸蛋染上了一抹红晕。男生、深夜、独自一人，这3个词给了他无限遐想。温瑜撇过头尴尬地说道：蓝湛，要不然还是你自己看吧，我就算了，这种类型的电影我不是太感兴趣。你挠了挠头叹气道：其实南棒国的电影电视剧真的挺不错，既然你不想看，那我们看美剧吧，什么猫鼠游戏啊、阿甘正传、无耻之徒这些都不错。还是说你想看动漫？国漫的话我推荐狐妖小红娘。听你这么说，温瑜扭回头看了眼你的手机，才发现是他自己误会了你的意思，顿时一股羞耻感涌上脑门，那小耳朵红的不行。这自己怎么想歪了呀？温瑜同学你怎么了？你见状前后联想一下，突然意识到了什么，震惊道：哇不是，温瑜同学你这呀，别说了。温瑜羞得捂住脸埋下头，那小脚丫恨不得抠出30亿听出来。见状你笑出了声，心想温瑜同学懂得还真不少，太可爱了，这么可爱的玩意到底是谁研究出来的？
你笑归笑，但还是一本正经解释道：“我这个绿色软件很厉害，可以免费看各个国家的电视剧、电影、动漫，而且不用充会员。当然，没有那种奇奇怪怪的。”温瑜一只手继续捂住脸，另一只小拳拳敲打你的胳膊。别笑别笑，太丢人了！脸皮薄的温瑜同学此时无比希望这世界上有后悔的。好好好，我不笑。你忍住笑意，一边吃着水果一边带他平复好情绪。随后你将手机放在支架上，打开了一部半军事电影。你俩坐在一起观看，时不时讨论下剧情。时间1分1秒流逝，直到电影结束。怎么样？不错吧？你一脸得意的笑着问道。很好看。温瑜很是开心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陪他看电影。虽然他刚才说了很多对电影的见解和感悟，但有些他不是很明白。于是变身好奇宝宝问道：为什么南邦国的士兵喜欢戴墨镜？你思考片刻，缓缓回答：那是因为将军的光芒太耀眼了。温瑜一个劲儿歪着小脑袋，不理解其中的奥妙。你笑了笑，耐心解释了一遍，心想逗温瑜同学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听完后，温瑜气呼呼的：蓝湛，你就是个怪小孩。平常不上网的他完全不知道你说的那些梗。怪小孩怎么了？男生至死是少年。不过温瑜同学，你现在跟你在学校简直是两个人。在学校我很少见你说话，特别是不跟男生说话。闻言，温瑜看向你，抿唇道：在学校很多男生给我写情书向我表白。你点点头，对此并不感到意外，毕竟温瑜集美貌与才华于一身，更是这个阶段男生的白月光。温瑜摇头继续道：可我不喜欢，我很反感这种男生。他们了解我吗？知道我喜欢什么爱吃什么吗？所以我很苦恼，我害怕面对他们。你边点头边叹了口气。温瑜同学，我理解你。其实最让我苦恼的是一些男生刚开始还算正常，可认识一段时间后莫名其妙就告白了。说完后，温瑜心里通畅了很多，这是他第一次和别人说出自己内心的真实想法。他对你眨了眨眼，保密哦，咱俩的小秘密。你也总算知道温瑜为什么会有两副面孔了。温瑜笑了，轻松地说：蓝湛，你就和他们不一样，是指我没给你写过情书，还是没刻意靠近你？温瑜哼哼道：都有，但不全。那还有哪里不一样？蓝湛，你是个怪小孩，当然和他们不一样了。你一脸黑线，佯装生气地说：嘿，你这个小同志，我还以为你要夸我呢。温瑜笑得很开心，他终于理解你为什么那么喜欢逗自己了，原来逗人那么有意思。随后你俩一人一句，从天南聊到海北，从八卦聊到历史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你正准备说出对利比亚局势的见解时，忽然听到了身旁沉稳的呼吸声。你转头一看，发现温瑜同学趴在桌子上睡着了。这时一阵凉风吹进客厅，少女轻音一声后，换了个更舒服的睡姿。见此，你没来由的拿起手机，点开相机对温瑜拍了一张。原来女生这种生物睡着了会那么可爱。收起手机后，你皱了皱眉，心想温瑜同学，你在男生家就这样睡着了，真的好吗？是太信任我，还是没把我当男生？你摇了摇头，起身走去房间，抱出个小毯子盖在温瑜身上。小同志累坏了吧？明明一样淋了雨，但还是照顾了发烧的自己，甚至还帮我收拾家务做了饭菜。你默默坐在他身边看着手机，不忍心现在就叫醒他。这时手机突然不断震动，你不用猜也知道是刘伟的信息轰炸。儿子上号啊，下把棋过了。温瑜同学在我旁边睡觉呢，不是哥们你做忘道，别耍了红中老大。你回了个嘻嘻后就关掉韩信，继续看着小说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温瑜同学睡了有40分钟，你担心他在睡，胳膊就要压麻了，于是你轻喊并推了推温瑜的胳膊。温瑜同学见没有反应，你又推了推，声音还提高了些。温瑜同学快起床，太阳晒屁股了，世界末日了。温瑜同学，温瑜同学疯狂星期4到了，命你50快起床好不好？你使出了浑身解数，可温瑜睡得很熟，完全没有要苏醒的迹象。尝试多次无果后，你决定使用电视剧里男女主的公主抱。或许是紧张的缘故，你还对着空气一顿练习。深吸一口气后，轻声说道：抱歉了，温瑜同学。你在心里默念清静经，随后一手抱着脖子，一手抱起腿弯。温瑜感受到了温暖，睡梦中的他把小脑袋贴在了你胸口，感受到胸口前的异样，你下意识低头一看，随后猛地抬头，身体也僵得笔直一动不敢动，心里面喊道：来人救命啊！这妮子她可爱到犯规了。蜻蜓队长呢？快出来主持公道！努力平复了一会，你将温瑜轻轻放在沙发上，给她盖上被子后就静静守在她身旁，就跟发烧时温瑜守着你一样。刹那时突然又是一道雷声，睡梦中的温瑜身体一颤，妈妈我怕。她轻声呢喃，娇躯努力蜷缩着，表情变得很痛苦，那眼角逐渐湿润。你见状轻轻拍了拍温瑜的肩膀，用以安慰。想起白天发生的事，你的心莫名有些疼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雨后的清晨，空气里透着朝气。温瑜缓缓睁开眼，她迷迷糊糊间环顾四周，被这陌生的环境吓了一跳，直到看见身旁趴在沙发上熟睡的你，她那小脸蛋羞的一下染上一抹红晕，自己怎么就睡着了呀？而且还是在男生家里。不过还好是在怪小孩家。看着微微打鼾的你，温瑜不由得心头一暖，他一整晚都在身边陪着自己吗？突然他耳边传来你说梦话的声音：17张牌你怎么鸟我？温瑜瞬间被逗笑了，虽然他不知道为什么会笑，可看着你这憨憨样他就忍不住。这时他突然想到了什么，先是用手指碰了下你后立马缩回来，见你完全没反应后就轻轻把你的刘海理上去。这时阳光刚好洒在了你脸上，温瑜嘴角微微上扬，和刚才梦里一模一样，好帅。有那么一瞬间，温瑜想立马带你去大闹理发店，再给你配一副好看点的眼镜，但仔细想想他觉得这样也挺好，毕竟只有他知道这个秘密。想到这他的心情立马180度好转，于是掏出手机拍了一张你的睡颜。拍完照他还不过瘾，又摸摸你头发捏捏鼻子。温瑜越玩越开心，这时他发现你皮肤竟然完全不亚于自己，可昨天他清理卫生间时发现除牙膏牙刷外就剩一块用过一半的肥皂。想到这温瑜的脸就气鼓鼓的，真是过分。蓝湛他一块肥皂从头洗到尾，竟比自己一大串护肤流程保养的皮肤还好，不公平。越想越气的温瑜继续捏你的脸，摆出各种奇奇怪怪的模样，然后看着自己的杰作扑哧一下笑出声。哎呦你干嘛？你无奈的睁开眼，其实你刚才就醒了，但注意到温瑜同学玩的正起劲就没好意思打扰，可谁想他竟然得寸进尺。温瑜被吓一跳，立马收回手。
裹紧了些身上的小被子。你边打着哈欠边活动了下脖子，说道：“早上好，温瑜同学。”温瑜用被子挡住了半张脸，细声细语说道：“早。”然后两人就尬住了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气氛一时间有些难以用语言描述。温瑜见此率先打破了沉默：“蓝湛，你想吃什么？我去做早饭给你。”闻言你没有回答，而是抛出了新的问题：“温瑜同学，你中午有事吗？”“没事。”“怎么了？那早餐就别吃了，中午我们去逛超市，有很大几率我们能捡漏，可以大餐一顿。”你嘿嘿一笑，眼中流露出异样的光芒。温瑜很是疑惑：“捡漏？”你保持着神秘的微笑说道：“跟着我就好，我可是观察了好几天。你先去洗漱，等会我们中午11点集合。”温瑜虽然疑惑，但还是点了点头。他收拾好小被子，刚走到门口时，突然被你叫住。我家备用钥匙在门口的踏脚垫下面。温瑜一愣，惊讶地转过身。钥匙？这么私密的东西就那么跟他说了？你挠挠头，很随意地说：“我可懒得每次都给你开门。”温瑜眨眨眼，心里莫名有股甜丝丝的味道。你就不怕我把你家搬空吗？此时的他完全不知道自己心里某种特殊的情感正在缓缓发芽。闻言你一脸坏笑：“哦嚯，你确定不是羊入虎口吗？”温瑜美眸瞪了你一眼，但嘴角依旧带笑：“哈哈，又发癫，我记住了，中午见。”温瑜一走，你瞬间就戴上了痛苦面具，捂着发麻的身体在地上滚来滚去。哎呦我的胳膊，哎呦我的老腰！缓了几分钟后，你去简单洗漱了下，随后换上便装走进靠近阳台的小房间，打开灯显现出满屋的乐器。你从吉他包里掏出一把精美的吉他，坐在演奏椅上就打开小破站，开启露手直播。只因你是网络上有名的翻唱歌手，同时也是破站的博主，翻唱时长2年半，在破站拥有80万实打实的粉条。当然这还仅仅是破站平台，开播仅1分钟，直播间瞬间涌进了一堆忠实粉条。家人们谁懂啊？周六刚睡醒，手机就提示蓝大大开了直播。蓝大大实力宠粉呀，周末都会开直播唱歌给我们听，不像一些歌手钱掐够就不理我们了。蓝大大露个脸好不好？陈复义看着一些搞人心态的弹幕，你不禁摇头苦笑。大家早上好呀，谢谢大家捧场。之前你解释过自己现在还是高中生，等考上大学才会考虑露脸，可不料一些姐姐型的女粉丝很是激动，在他们眼里你是青涩男高1.8米，还是实力翻唱歌手 ，buff 直接叠满了。不少富婆表示你如果不想努力了就找他们，保证让你吃香喝辣。蓝大大早上好，小可爱大早上就出卖姿色呀，蓝宝宝你就从了姐姐吧。看着不断调戏自己的弹幕，你嘴角一抽，笑笑不敢接茬，生怕接茬了这些馋你身子的姐姐们就会化身为典韦彻底疯狂。你没在搭理弹幕，抱起吉他后就心血来潮的想弹有点甜这首歌。摘个苹果，等你从门前经过，送到你的手中，帮你解渴。你闭起眼用心弹唱，脑海里竟然开始浮现出温瑜同学的画面。你越想反而唱得越来越甜。一曲结束后，直播间已经炸开了锅。Oh my god， 甜死姐姐我了！蓝宝宝还会唱情歌呀！呜呜，感觉尸体都是甜甜的。不是姐妹们，蓝大大是不是恋爱了呀？有种小白菜被猪拱了的感觉。看到这粉条们纷纷开始刷屏，好好学习，不许早恋。见状你只能无奈的再三表示自己没有谈恋爱，这才安抚住了直播间准备暴走的姐姐们。你不敢再玩火，匆匆唱了几首歌曲后光速下播。毕竟姐姐们太热情了，如狼似虎般让你有点吃不消。时间很快就到了11点，你推开门正好跟对面刚开门的温瑜碰上。只见温瑜今天穿了件白色长裙，可爱玉颜上画着清淡的妆容，看上去少了几分青涩，反而多了一丝勾人的妩媚。温瑜她知道明明只是去超市购物，完全没必要化妆，可她就是控制不住身体。刚才她在衣柜前纠结了好久才挑上这件最喜欢的裙子，还在沙发上一直盯着时间，到点了就立马出门。你这边只是看了眼就下意识移开视线。温瑜同学，你今天很漂亮，裙子也很漂亮。温瑜的嘴角偷偷以15度角上扬，心里跟涂了蜜一样，原本还困惑的心思一下子跑到了九霄云外。明明在学校经常有人夸她，甚至很多有才华的男生专门写了诗赞美她，可温瑜对此从来没有放在心上，这是她第一次因为漂亮一词开心。随后你俩肩并肩出了门，坐上了前往超市的公交车。不一会下了公交车后的你突然被人拍了一下后背，你俩脸上闪过一瞬的惊讶。只见来人绑着一身花，看起来有20出头的小伙，四肢却很不协调，身子一抽一抽的，但穿着很整齐干净。对不起。男生连忙低下头，手控制不住似的胡乱摆动。见状你没有任何的表情变化，只是指着这些花问道：“没事，你是要卖花吗？给你。”男生努力想说出被下的台词，但越着急越说不出来。你静静听着，没有鼓励也没有催他。温瑜也同样没出声，只是偷偷看了你一眼。男生手上的动作幅度愈发大，他像是拼尽了一切，断断续续说完剩下的话。女朋友买花。说完他又低下头松了口气，仅仅是成功说出一句话对他来说都太难了。你笑了笑解释道：“她不是我女朋友，我们是同学。”男生闻言又慌了，他觉得自己给别人带来了麻烦。对不起。你用手摸了摸花瓣夸赞道：“没关系，花很漂亮，这月季怎么卖？”男生小声地说：“35。”你抚摸着花瓣谈起了价：“便宜5块行吗？”男生愣了一下，随后激动地点头：“好，便宜5块。”虽然这是他身上卖的最贵的花，但他还是欣然答应了下来。你笑着打趣道：“自砍少了。”男生同样憨憨的傻笑。你接过花后就用手机扫了30块。告别他后，男生显得很开心，走起路来一蹦一跳的，脸上写满了喜悦。不是因为卖出了最贵的花，而是他好像得到了他从未得到的东西。不远处，头发白了一半的中年妇女偷偷注视着一切，她正掩着
鼻子抽泣，他很感激你们善待了儿子，因为他见到他儿子第一次受到了尊重，这是一份被平等对待的尊重。随后他就朝着你俩离开的方向深深鞠躬，你将手上的花递给温瑜，温瑜同学送给你。温瑜心脏猛地一跳，送我？你笑着打趣道，对啊，作为你给我做饭的额外报酬，现在请个做饭保姆也不便宜，你才是做饭保姆。温瑜瞪了你一眼，但还是喜滋滋的接过花，这是他第一次接受别人赠送的花，他凑近一闻，阵阵清香便扑鼻而来，紧接着对你说道，蓝湛，我以前好像一点都不了解你，你跟我在学校见到的你很不一样。闻言你轻笑一声，是吗？我有位至交好友跟我说过一句话，我们不能轻易用眼睛去了解一个人或一件事，眼睛是会骗人的。说的有道理，那我要好好了解你。温瑜闭上眼，一边闻着花一边走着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突然他的肩膀猛地被你抓住，小心！温瑜睁开眼才发现脚前有块石头，你不由得调侃道，哟，这花那么香吗？都把你迷住了。温瑜笑着踮起脚将月季递到你面前，是啊，很香的，你要不也闻闻？你刚低下头，温瑜却立马收回了花，退后2步，笑眯眯地看着你。见状你抬手佯装要抓他，你这都跟谁学的？温瑜娇笑一声，一个小走位躲过了你的爪子，西西跟坏小孩学的。这一幕让不少路过的单身狗眼里充满了杀意，好似在说鲜花为什么都会插在牛粪上。温瑜玩得很开心，连续用好几个小动作骗你，你抓不到我西西，你也很配合的每次都从他身边擦过。明明是很幼稚的小游戏，但你俩却玩得很开心。就这样一边打闹一边走进超市。温瑜走进超市后，他就停下了小动作，规规矩矩的跟你并肩而行。他疑惑的看着你，所以你说的大餐是什么？怎么简陋？而你则是笑而不语，给了他一个让你猜的表情。温瑜突然委屈巴巴的拉了拉你的衣袖，说嘛，这一手撒娇直接击溃了你所有的心理防御。这换大润发10年载鱼老来了也顶不住。你撇过头不敢直视温瑜委屈的样子，我现在带你去。此话一出，温瑜立马变脸，西西我赢了，蓝湛你输了。好，我输了。温瑜同学真厉害，你举手投降，虽然你不知道自己输什么了。温瑜很是满意的闻了闻鲜花，开开心心的跟着你走。很快你俩就来到了生鲜区，你朝某个方向看了一会，思索道，来早了一点，我们先去附近逛逛吧。他随着你的视线看去，就差不多猜到了你想干嘛。